耶耶！好啦 ，guys， 我们今天去彰化，耶！彰化是县，彰化是县 ，OK。哎，那天你让我看那个云林的县，云林是它其中一个城市，一人一张票，一人一张票，会有分吗？好啊。不要压它。轻轻掠过。这边是西半部 OK， 一直到屏东，那边是东半部。对，东半部对。哦，你说像个地瓜，对不对？台湾。好，我们去地瓜的西半部。这应该是我来台湾第一次去台北之外的城市。Yes。对。机场不算，因为机场你到桃园就直接搭 bus， 对，就直接来台北。是。这个还是在车站一直要戴口罩。Yes。你这个让我就是已经快1年没有戴口罩了，好像又回到以前。对，没办法，对啊，这个就是。不过这个是大众的一种算是密闭式的空间，就还是要戴。对，大家记得哈，在这个正式官宣之前，还是要戴着。来，手嗨拧喝喝看，黑松沙士。它会拉肚子吗？不会啊。哦，那就好。哦，那就试一下。开箱黑松沙士。黑松沙士加。晚一点在车上再试。对。而且没有桌板，对不对？我记得没有那个桌板，哦，到底只有高铁的桌板。这也是你的，可以挂上面。耶！第一次坐台湾的火车。你坐了好多次了？对，有超过100次吧？应该没有哦，哎，真没有。对，我长大之后我就再坐了 maybe 就3次。OK， 对。为了赶火车，我们前面有买这个早餐，对，米浆，然后这个是葱饼。不一样，我只有9层塔，然后加了辣椒。有点像上海的这种以前小时候吃的这种蛋饼，有接近烧饼，华人的口味还是差不多。对，外省带过来的，外省。试一下这个开张黑松沙士。我知道什么味道，就是 root beer， 就是中文翻的话叫什么？叫根啊，根皮啊，树根的根 ，root beer。有酒精的吗？没有，就叫 root beer， 一模一样。是一种饮料，就是很多人不喜欢喝的话，会觉得是像这个牙膏，在喝牙膏水。但我喜欢，我很喜欢。对。快到了。到了台中，差不多有一半3/4了，3/4，对。然后前面经过几个小站就比较久，然后现在这个台中站就幸福很多。对 ，anyway， 继续行驶。彰化 Passengers for Coastline, please transfer at 彰化 Station. 后一站彰化，往开赛旅客，请伫彰化站换车。下一站走吧。好啦，我们到了彰化，不过现在还是不是市，现在是彰化县园林市，就算在彰化里面。OK，yeah， 要到民宿了，待会。因为比较 old school 哈，old school 旧一点。对。在哪一边？园林最有名的是什么呢？
忘了。特产啊，或者特产之类的。哎，有首歌，罗大佑的鹿港小镇，对不对？就在彰化，看但是是靠海边。我记忆还是很好。没错。没有啦，其实他前面讲的时候有人在施工。有一首罗大佑的歌，应该是华人应该都知道了。再讲一遍没错。现学现卖。对。然后我拍到是因为他刚才拿一个奥特曼，应该是咸蛋超人啊。对，咸蛋超人。对。应该是心智非常可爱的一个大朋友。粘稠感会充斥在你口腔，所以就不要尝试。而且它会导致口腔癌啊。所以我们呼吁大家尽量不要吃。因为有时候货车司机是为了提神啊，在长途车的时候他就会吃冰。熬夜车。对。放后备箱。对。你们一起坐下来的吗？对啊。台南也是吧？台南、高雄都一样。不会被抓。不会，根本不会抓。我之前在台东当兵嘛，然后那个什么，我不知道是被唬还是真的，然后可是我真是这样骑过去嘛，警察就没拦下，就警察还没临检哦，我们这样骑过去，他说台东骑摩托车啊，只要后面人戴安全帽，你就不会被抓。我说真的假的？然后我朋友载我，他没戴安全帽，他载我，我戴安全帽，结果没事，警察在前面哦，对，后来我们就都没戴安全帽。在彰化这边就凉凉的，晚上也是蛮冷的，不过他房间都有那种冷暖机啊。都废掉吗？不是，就是有些稻田啊，他们会不直接乡下吧，直接当田，那种收割之后都会直接扫。菊香。之前夏天的时候，它有那种整个都是灯。然后整片哦，然后晚上这边又没什么路灯嘛，然后超级漂亮，超亮，这整排这样都是。了解。这就是我们今天住的地方，民宿。不错哦，开箱。4个人一间房，上次我有这样的体验，应该是10多年前。学生这种对，还在大学的时候，然后出去玩，然后这样对，就大家集体一起住。对，蛮。好可爱，他很近我的那个弟弟呀。你们是谁？他好快哦，已经会走路了，很快哦。你好吗？可爱。他在好奇。对，来拿着拍叔叔。是什么？什么？他拿不到，我扶着。这是什么？看到我对不对？看到我在镜头里面。这个夫妇怎么光头发？然后你也可以看你自己，给你看你自己，看到你自己对不对？看到你自己。哎，这是谁？是谁？这是谁？我怎么可以看到我自己？弟弟呀。弟弟哈，哎，这只他要了。啊，他要了哈。他要了，你看。好，拿去。他要了。啊。这是什么？是什么？就好了。在外面做的。上海市也有。开箱。哦。部队锅。很美，他自己弄的。中部的 style， 大家在一起长桌吃饭。free style， 有那种氛围啊，这种很热闹的感觉，一堆人在一起，然后一堆吃的，混在一起混吃，而且不会特别介绍谁认识啊，就在一起，有聊就聊到了，对，非常自然，所以很容易蹭吃哦。
下次找一个铺，直接门推进去，坐下来就吃了。聊完就知道，哎，谁都不认。好，各位，现在有非常传统的台中美食，羊肉，只有西湖才有。哦，彰化的西湖的羊肉炉，边界楼到了。怕对吗？西湖特产。哇，很香，对，中药口味的。对，已经闻到了，看了就很有食欲。哇哦，今晚的终极佳肴终于上桌了，迫不及待来试一下。它没有腥味，完全没有。最后连汤也全部喝掉。虽然我身在异乡，但这次彰化之行让我感受到回家的感觉，真的非常美好与温暖。希望下次可以继续回来这边，感受家庭的温暖。5 hours later。虽然没睡好，但是我还是要借这样的天气晨练一下。好久没有那么早起床，然后谈完之后每天都睡得很晚，刚才那个卡车司机用非常惊讶的眼神看着我，哎，这边居然有人举着相机在自拍一张 ，What's going on? Anyway， 很久没有这样的机会可以早起，所以一定要晨练一下。Let's do it。小朋友一起出来晨练，我就在这区，好吧？就这种郊外的感觉特别好，会让你有那种健康的感觉，空气也比较新鲜。昨天晚上没看到这片农地，它是种什么？菊花。哦，对，他们的民宿叫菊香，然后我们这边种的菊花。哎，你干嘛？不行啊，带口啊！然后那个里面应该是种葡萄。昨天晚上喝的葡萄酒都是用葡萄酿，自己酿。他们也有在卖，锻炼一下很爽。好，现在进入吃早餐，健康的一天就这样开始。不过很不幸的是，不过今天我们就要回去台北，对，没有办法在这里多待，因为回头他们要上班，明天，所以等一下我们中午的火车回台北。好啦，各位，我们现在拍完大合照，要准备离开回火车站回台北了。那虽然只有2天1夜的时间，但是还是让我感受到彰化人的这种淳朴跟热爱生活的感觉。然后大家在节日聚在一起，然后国中、高中的同学朋友叙旧，然后喝茶喝酒，还是自己酿的酒，这种氛围对我来说已经好久远，但是又有一种亲切的感觉。所以以后还是会找机会再回来感受这边的彰化的人文。感谢握个手，下次有机会再见。不会，没问题。好了，各位，彰化2天1夜的没有2天了，只有1天半1夜，对，这时间有点赶。所以呢，这期视频就拍到这里，然后顺便给我视频点赞，不要订阅频道，订阅起来哦。那这样我分享更多在台湾自由行跟在台湾生活的点滴，希望大家可以喜欢。我们下期视频见，拜拜。